那个就寿司之神嘛，啊，就小野，小野二郎，小野，你再去吃不着了，就退休了，90了嘛，90了。那个时候文道就是说，哎，说日本这个寿司之神，他一握给你，你必须在尽快的时间内吃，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地方有它的手温，就说送到隔壁房间就不行了，就不同就温度就不一样了吗？了。那这个温度影响口味吗？应该是影响吧，应该是讲究的话，它不一样吧。所以呢，而且他一握给男的呢，大概140克米粒，给女的大概在120克米粒，因为男的和女的饭量不一样。哎呦，而且这，他一把抓得很准。这回我算是就是吃着一个谁呀、啊？早已女哲哉，就是天妇罗之神，天妇罗之神。哎，你去，你真应该去去。就是，哎呦，我的天呐，就是我拿这个手机都拍下来，他这个很多这个动作呀、啊，很脆生。就是他炸出来之后啊，用那个铁筷子，咔嚓一下，咔嚓一下就夹开了。然后你看那个，他有一个吸油纸，据说啊，咱们一般吃到的那个天妇罗呀，就是很就是油大呀，其实不是这样的。其实它应该到了这个蘸油纸上，只一点点的这个油迹。哎，你可以看看，都没吃饭吧？你可以看看我拿手机拍的，就当时他给你端过来。推上去，饿了。饿了。而且你知道我为什么说我才知道他这个天妇罗呀，外边的这个面衣呀，是很薄的一个面衣，然后呢，这个一下锅里就芝麻油一下锅一炸，它实际上是利用这个水油不相容的这个原理啊，里边的这个水分不是往外蒸发吗？但是这个面衣呢又挡密封了，于是等于在里边是蒸熟了，对吧？它好像是炸，它里边是蒸，但是这个关键就是这个火候，而且老头儿特有意思，你可以看看这几个照片，就说你看屋里的东西。都是说日本什么都是文物。顶级的艺术家就做的，你看就非常讲究每一件东西。你再看下边，哎，你再看下边，你看这是一大草帽，这个感觉有金箔一样。徐磊，你看他那个背后有这么一个柳树的这么一个，哎，老头很有意思。你再往下看，你看他就这么一小角，在这个外边透过玻璃。它布置这么一小角小小园林，它是给你的所有的感官，除了味蕾之外，其他的视觉、这个听觉，它都会给你开放，它综合变成一种韵味儿。它有这样的，不是吃这个东西已经不是简单的吃的事情。而且啊，你猛一看，我一看这个老头啊，老头70多岁了，70多岁，你一看完全不像个厨子，像个大学教授，戴着个眼镜就瘦瘦的。就是跟谁都不说话，就是一个动作，就是这么啪啪啪，他能同时照顾，比如说这你为什么要在吧台呢？就是因为吧台这个天妇罗就讲究从出锅到你的嘴，时间最近，然后呢，同时比如说照顾你这一桌，他就看着你吃完了，给你，有的东西在里边是10到15秒，有的物料在里面是30到45秒，哎，他能把你全。就是照顾到，你看这老头儿，你看我们还看他，在店里摆他这杂志，最后呢，老头儿给你看这个画画，他给你的客人就是画一个画，而且你说这是收藏家，你去了之后你等着的时候啊，他有二三四层楼，你说你那儿等着等着，我一看都什么北魏的佛像，就很多中国的这种古董。那老头是有很多收藏，你再看看。然后轮到你了，请你下来到吧台这儿这么吃，最后还给你画这么一个画。所以他就说这一生一世一贯，什么贯？就是一以贯之嘛，一以贯之，一以贯之一嘛。贯。哎，曹老师看了有什么评论？我觉得在日本，你刚刚说到他看起来像大学教授，其实我自己联想到在中国，你看厨师就是厨师的样子，民工就是民工的样子，他这种外表好像跟他的身份很相符。其实其他比较发达的国家应该一下看不出来，你到地铁上
看不出来他们都是干什么的，很可能是老总，很可能是一个普通的清洁工人，就是一种尊严，社会尊严。我就想到这个问题。哎，你说这个尊严，这也挺逗的。就是说，你知道日本有些这个老行尊呢，就是你初次接触他，你会觉得他有点傲慢。就是我有一个朋友就吃这个天妇罗，你看咱们就说，哎呀，太好吃了，外焦里嫩，对吧？给我夸一通。老头呢，就跟你有点生气似的说，就是应该是这个样子的，就是应该是这个样子的。他就是他们讲，咱们叫什么匠人呢？日本人叫一种职人精神。日本的拉面店，日本的拉面店就是最小的那种拉面店，都是乡间的，都有一般都有一个规矩的，你吃拉面最好给人连汤都喝干净。不然呢？这表示就很好吃啊，然后特别高兴，收碗的时候高兴极了，就觉得，哎，你很尊重我。你要是说吃两口给人剩了一大堆，不行。而且要吃的稀里哗啦。哎，吃的稀里哗啦出声，哎呀，好吃好吃，我全吃干净了，最后连汤都给你喝光了，非常高兴。哎，而且我就觉得他们呢弄得，你看画这画，刚才你看了吗？这是他的画。他画这画，我关键我为什么今天就拿来啊？我是想说啊。就是一个厨子，或者一个炸天妇罗的，他呀怎么认识这个事儿？我就说为什么我把徐磊请来？我觉得他完全觉得自己是艺术家，而且他觉得他这个行业好像就是个艺术界，否则他不会写这个话。你看他这写，他这写什么话？我给你念念啊，就是对我而言，天妇罗是一种艺术创作，是在工作中对美学的实践。你看他讲，在日本饮食文化界中如微风拂柳，哎，他这意思就是说我追求的不是跟你们大红大紫，在你们这儿当老大，不是，我要把我的天妇罗的艺术啊，这个美学要到润物细无声，就是如微风拂柳，虽然没有大的冲击力，但能使人感觉到其存在，体会到其魅力，享受到其优美，这是我真正追求的目标。天妇罗的口感在时间、瞬间，甚至呼吸之间，都会有很大的变化，也可以说是时间美味，就是尽快送你嘴里啊！我估计他恨不能直接跟你嘴对嘴儿。然后，你看，在最短的时间内品尝，能体会到最佳状态的天妇罗，这也是我最大的荣幸。你说这老头儿，就这么一个，就这么一小店，啊？哎，徐磊，你说这匠人和艺术家有什么不同？艺术里面，在中国艺术里面呢，它有两类，一类我们知道的文人画，还有一类就是我们讲的工匠的画。这个呢，这个观点呢是董其昌，明代的时候，董其昌南北宗提出来的，他会贬这个工匠这一类。但是，可是我们的中国历史上嘛，这个宋画其实它是带有一种写真的。比较工整的那类的风格，所以这一路的绘画在中国的文人画元代以后的文人画的主线下，它一直是被压制的，被压制的。所以我们的这个画的艺术，工匠类的话，它最重要的东西是叫具体，要非常具体，具体的描写这个东西。它不是说我画一个云山雾罩的一个东西，或者意念当中我就把这个事儿就说了，它一定要具体。所以在那种。比如说讲那种帝王的事迹啊，这种作为历史记载的绘画，它一定要具体嘛，对吧？你大阅图，对吧？你康熙南巡图这类东西，一定是要有非常具体的描写，这个情境就相当于新闻联播，能够把这些东西能够呈现出来。所以绘画里面的工匠性的这一路的绘画，后来到了宫廷里面。哦，康熙大阅图那个时候没电视的时候，没电视，就是清朝的新闻联播是吗？或者是曹老师是专家。我觉得匠人和艺术家还有一个不同，尤其是二十世纪，还有一个不同就是匠人就是跟着别人学，把别人的传承通过作坊、通过师傅教给你，你没有变化，变化比较小。而艺术家呢，尤其是二十世纪或者是文人画，强调的是一种独立的思考。所以现在提倡匠人精神，我不知道是一种敬业的职业精神呢，还是一种，大家都不要考虑了，就只管画。
就行了。你哎，你看，就是我现在发现这个匠人精神这个词儿啊，在中国有点聊恶了。嗯、我们说在这个什么网上征集，就是说他们网友啊有什么看法？有好几个人就是说匠人这个词儿啊，在中国给玩坏了。它的定义不准确。对，其实现在的定义跟古代的定义，包括跟日本的定义有点混乱。有的时候怎么说？中国的贬义的是匠气。你管什么叫匠人？对对，匠人跟匠气不是一回事儿。其实那个语境完全不一样，大家都是在偷换概念，换来换去，最后互相说的都不是一回事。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中国美院现在叫中国美院，原来叫国立西后艺专、嗯，是蔡元培主张建立的。当然，就是第一个中国美术学院要提倡一种用艺术代用美育带宗教，他就提的不是匠人精神。现在再回到匠人精神，所以这有一个问题是在提倡什么？哎，曹老师，我不听说你说你挺反对现在提这个什么工匠精神。工匠精神一定要有，就是敬业精神，这种精致做到极致一定要有。我觉得日本的匠人做得特别好，但是作为大学，你不能提倡匠人精神。你大学是培养开拓性人才的，不是培养手工匠人，师傅带徒弟，那就整个错了。中国的美术教育20世纪之所以不同，就是因为我们有了新式的美术教育。新式的美术教育就不是琉璃厂或者是哪个地方师傅带徒弟，比如说裱画，琉璃厂裱画的师傅，浆糊打出来了，拿手蘸一下尝一下，再加点矾，够不够？太多了，那兑点水，他就没有一个。就是没一个数据，不能量化，都不能量化，不能规模化，所以它这个就是匠人。哎，你讲的有点意思，这让我想起我们这个头一期啊，不就讲那个师徒嘛？嗯，哎，那个时候也有这个好多网友就是说这个事儿，说中国的这些是不是老棺材瓤子？上次马未都就是讲哈，就是说私约和公约啊不一样的，就是说中国的这个玩意儿，你这个传统的师徒是吧，你就得这么学，你就得守这个规矩，你入了这个门你就守这个规矩。哎，但是我觉得有个小年轻的讲的挺有意思，他说我觉得西方才是真正的天下为公，就是孙中山的那个，其实就像中国当年周朝的时候讲这个共和，就这个概念叫天下为公。他说几千年中国人实际越来越自私，但是你看西方也有这个师徒，也有这个绝技等等传承，但是人家最后呢变成了公立的大学，公共的这个教育啊，既有传承，而且呢也有这个创新和鼓励发扬，也没有你这种什么师傅徒弟这一套。你觉得他们说的靠谱吗？我觉得啊，其实就是以我的旁观角度来说啊，我觉得现在又开始强调匠人了，其实他的角度不是讲那种过去的就是师徒怎么样，他的重点其实还是一个对技艺尊重不尊重。我给你举一个例子，我早几年我们就是那会儿国内刚开始这个有这个什么视频网站，我们当时去跟那个日本买版权啊，代表就跟他们大那种版权机构谈，当时想买宫崎骏的版权，吉卜力宫崎骏的工作室的版权，后来说他们的版权全都卖给那个迪士尼了，迪士尼代理他所有的版权，说但是网络版权没有。后来呢，当时就问说能不能买，因为国内的资本是很有钱的，说出多少钱都卖。然后人说我们也想卖，但是呢我们这个不好意思，说我们不卖。说为什么呢？我记得特别清楚，当时说我们也没办法，说我们宫崎骏老师说了，说我的动画片，我的所有的片子是为大银幕做的，就是全世界不就你不应该在手机上看我的片子，对，你看了的话就是一种对我的作品的不尊重。其实你包括就像宫崎骏在采访里，像宫崎骏这个你说他算什么，他算艺术家吗？对吧，国内可能会称他为大师或者艺术家，宫崎骏在采访里是非常明确的讲过，我根本不是个艺术家，谁也不要跟我讲，我是一个工匠。哎，但是你说就是说什么叫艺术家哎，徐磊，你说他这个里头你像这种早已女哲哉，这什么这早已女哲哉，他从美学认识我这个天妇罗的艺术，而且呢你知道有一次这个有个美术史的老师跟我讲，就说为什么中国古代比如说青铜器
或者说敦煌壁画，你看敦煌壁画并不见得是当时的大画家，可能就是个画匠嘛。嗯，说他为什么一个线条出来，一个线条出来那么样的有力量，说那么样的有力量，说因为他可能他就是个匠人，他一辈子就画这一个线条。嗯，他画，你知道这个早乙女哲哉，就是说七十多岁，哎，我跟老头说，他五十四年他没有请过假。而且我们去吃的时候是中午，我想这老头儿，你知道吗？中午饭、晚上饭，他天天五十四年，他炸过多少只天妇罗？3000万只，就是这一个动作，就是这一个。你让他一胖徒弟，那胖徒弟就在旁边看，哎，可跟中国不一样。中国这个开分店都是徒弟了，这老头儿一定是自个儿啊，一下一下，他就这一个动作。他是一个旁边徒弟，后来我看有一个人写这个文章，因为都有人拍他这个纪录片，他就说，哎，有一次他炸一个什么东西，老头总得上厕所吧，老头上厕所了，徒弟给加了两个，他就说味道上啊有微妙的差别，就是你咬开这个面衣之后，里边的这个鱿鱼啊还是墨鱼啊什么的哈，哎，外表有韧性。但是老头的那个呢，是外表有韧性，但是心儿啊脆的，不是，是一像姜一样，像奶油一样，是软的。但是这个徒弟这两下，就是外边是韧的，但是里边也有咬劲儿，就感觉其实我听着就像是炸的有点老了。你说就这么点，哎，老头就那嫩劲儿就有。你说他是匠气，还是他是大师，还是他是大匠？还是他是艺术家？其实从好处看啊，我觉得他反对的是什么呢？就是说中国的原来这个我们商业化特别快特别粗放的那个时代可能过去了，现在开始追求更精细的东西了，所以强调匠。我觉得是，我打断你们讲，我觉得这个匠，你刚刚说这个老爷子做了多少个天妇罗？3000万，都是一样的，越做越好，是不是越来越精？那徐累他不可能画3000张一模一样的画，不可能的，这只是艺术家。艺术家他不断的在创新，而做烧饼的、做天妇罗的，他是重复。有一个艺术家，有人说他，你这张不如你那张画的好，这个艺术家说，我又不是烤烧饼的，每一炉出来都一样。对对对，这是匠人，每一炉出来越质量都是保证的，他是匠人，重复性的工作。而艺术家是不重复性的工作，技术上也是相当好，不重复，永远不能重复自己，那是艺术家。徐累绝不可能重复一件构图画上3000张。他可能会做，比如做菜的过程当中，他的灵感突发的时候，可能我觉得也是会有实验性的，会不一样的。所以饮食里面他会有很多这种微妙的东西。我刚才接着他那个话说哈，我觉得有工匠精神的那种情况啊，是旧时代的时候，他针对的一个对象，制作对象一定是个人，比如说我是帝王，或者你是一个大的一个地主啊，或者本人，我为你定做这件东西。所以我看这件东西的时候呢，我是要这样看的，这么近距离看这件东西，看它的微妙之处，看它工好不好，就看。到了现代社会里的时候，我觉得整个的这个艺术品的气场，它变成一种公共的空间性的艺术，它不是书斋文化，所以它里面针对的所有做的东西的这种要求会不一样。所以现在为什么我觉得在工匠精神会呼唤会回来这个意思，实际上就是我们的个人需要开始增加。哎，我个人觉得是这样，而且这个个体化的东西增加，我个人要拥有这个近距离的东西。但是你觉得啊，这个跟这个就说美感有没有关系？因为我想起来啊，这个我这老哥他有一个很有一个妙论，就是说啊，说这个为什么法国出画家，英国画家很少，对，透纳，但是比较少，英国不行，法国很，你听听他说。我觉得是这样，世界上的这个这么多的民族会画画的，其实是大陆板块的这么几个国家人会画画。其实你说中国人是肯定会画画，法国人啊，这个意大利人当然是心灵手巧的会画画。其实岛国的人是不会画画的，手的弹性不够，
所以他为什么倒这弹性就不够？这个就是一个，我觉得英国人实际上是不会画画的，日本人也是不会画画的，所以日本不是会啊。日本的喷条，嗯，它是条，它不是喷，嗯，哦，不是草。草是需要临时画什么东西进来，这个整个那个做出一个特别有意外之处的这种灵感颇发的那种菜一样，它基本上是条，它是冷的条，做这样的东西，所以英国的菜你知道的，你去过对吧？就基本上这样，所以它跟绘画的原理其实是一样的，它需要各种的想象力，然后预估到我要这个目标。到这儿需要中间有什么东西进来，然后最后做成这么一个东西。嗯，哎，这个很奇怪，我没有仔细去研究这两个之间的关系。就是岛国的这个地方，它的传统性的地方，它的技术性特别强，它的绘画性就变得艺术性就变得不那么高。哦，你现在日本的绘画来讲的话，它浮世绘为什么好？它要经过一段技术的这个转变。变成一个作品，嗯，你看日本的书法，嗯，它全是往下按，它不会提，是吗？它没有弹性的，你就看那个谁，那个书法，它就是临这个颜真卿啊，就是颜真卿临的就是，都是很硬的，它没有这种弹性的这种东西，它是骨头。它没有这种肉的这种东西是艺术里面弹跳力最高的部分。哦，哎，他这上次我得到的印象，我可能误解了你的意思。他说这个美食好美食是要善烹调的国家出画家，我就想比较调色跟调料差不多。英国那个就是什么什么什么炸鱼，就是那个玩意儿。哎，你觉得有道理吗？日料其实没有很复杂的变化，纯味儿。日料拼的是食材，拼的是一些非常固有的，就是那个模式。它不像中国三天两头的说你换菜单，那么全世界日料馆的那个做法都是一样的。而且它的酱油还是中国去的，它叫烧油，用日语根本就是中国的叫酱油。它是一个高度规制化的东西。我们原来开玩笑说，为什么他们动画片做得好？你把我们做动画片，他为什么说他动画片做？他是动画片民族。这个那个电影学院啊，他那个每年考试，老有那种考的画的画特别好的那个孩子考进来。比如我考央美，结果我因为喜欢动画片，我来电影学院，基本上画的最好的那些很多，一年之后就废了。为什么呢？说原来动画片完全不是画画，就是我需要重复。就是刚才回来，就刚才那个宫崎骏的那个说法，说因为我不是个艺术家。我那个动画片，我可能就要画很小很小的一点点的变化，一点不能错，因为容错率极低，它跟实拍不一样，容错率特别低，画错一点就飞了，最后就不行。然后我都有大量的东西是死规矩，我这个人的阴影转面怎么转，这些东西在你真正的那种画画的特别好的那种孩子，他的那种灵性他就做不了了，他觉得这个我受不了，我要疯。但是这个啊，确实我觉得我听你们这么说呀，嗯，他真是两个标准，两种观念。嗯，你比方说。你说日本的东西，那天我跟我一个朋友就说，哎，你觉不觉得日本所有的东西啊都有一个心，就这个你像这个小野二郎，其实你当然你们说因为保持一个手的温度，但是这个另外有一种心意在，哎，这样给你就是无比的这个恭敬，然后呢，哎，讲究到你像讲究，我就希望我这像春风拂柳，它所有的里边啊，就是你说这个什么叫匠人或者什么叫艺术，但我觉得他到某种程度上他有一种虔诚，他做一个东西，嗯，哪怕是个盒子，哎，他有一种这种虔诚，这个心灵附加值，灵魂在里面。我其实现在西方已经有这个研究了，就是同样一个食物，给你一些心灵附加值，改变你的味觉，你就是会觉得好吃。这玩意儿就是，而且呢，你知道，就是咱们有个朋友，就是收藏界里很有名的这个黄玄龙先生，他呢就是收藏这个明末的这个很有名，比如说嵌这个螺钿，哎，他就找一个日本的摄影大师，日本摄影大师专门善于拍那种幽暗的，就黑森林里边的那种。上田一彦。上田一彦是吧？他专门拍的是黑调子里面有无穷的层次，就用来拍这个明末的。叫做这个周柱嘛，就是一个名家，明末名家，就工匠嘛。但是这种名家该怎么看？你可以看看这个，他哎，贡献给我几张这个图片，你看看，这就是周柱的。你再往下看，就是嵌这个螺钿的，
这种工艺你仔细看你就觉得实际上这不像是咱们平常看到的那种民俗工艺品，它甚至你说它是画，我认为也是画的很好的画。然后呢你看他就是讲，就说这个里边有一个明代的一个人，一个大文人叫这个张岱的嘛，叫张岱的写的一个评论，就是说这个张岱的意思就是说啊，这个就是说每个年代都有每个年代这个艺术的最高峰。你比如说这个商周，那就是青铜器，对吧？可能唐朝表现在唐诗，对吧？可能这个宋朝表现在汝窑、宋瓷，对吧？他说，哎，他说，但是到了明末，可能表现在家具，或这种工匠，这种你看，这也算是这到明还是到清吧？清吧，就是不敢说明。你看黄花梨的，这种小匣子，你说它不是它的实用性到底有多大？它更多的就是它这么一个小的器物。但是它有了某种让你觉得特别美的这么一种追求，所以说最后这个张岱的这个结论就是说什么呢？他就说啊，就说到了明末就玩这个，但是这个里边体现出来的水准和他这个美感，就是啊，跟这个后世鉴赏家新立木立什么真界相投，是其工匠之所能办乎？他的意思是达到了这个周柱这个水平，难道你还能说他是工匠吗？对吧？他认为他的结论就是盖技也而近乎道矣。就是说技近乎道，就是对，哎，从器的层面已经到了做得太好了，到了层面。同样的例子就是在绘画里面是仇英，对吧？仇英实际上就是工匠画家，他不会写书法，他的书法都是别人对题，是吧？文征明给他对题，他只会写“求音志”这么几个字，但是他的技术水平在当时实际上是超出人太多了，超出太多了，所以他就是可以，就是，在临古画，现在过去没有这个画册嘛，你就把画这个惊鸿一现的时候把它临下来，作为一个版本留下来，所以当时技术他太高了。然后自己稍带也有自己的创作，所以他就是一个在明四家里面唯一的一个不是文人的画家，但是进入到这个档次里面去。进入到你刚刚说的这个明末清初，明末玩的那种心很重，各种各样的螺钿啦、器物啊，都大家都玩到了极致，技近乎于道。我想到一本书。叫掌物志，生无掌物，文正亨的掌物志，对对对，就是他告诉你到什么样的，到什么层次，怎么个志是怎么回事，他就写得非常仔细。你就玩东西，这些小器物都要有些。但问题在于，什么是他们所说的这个道？哎，妍妍，你比如说赵本山，这算是这个技能，我觉得某种程度上也算技能通神。就是他的这种，他们都讲说赵本山的这个表演体系啊，不是你们电影学院表演系的这一路，甚至有人呢，我觉得那说的就太夸张了，我也不知道该不该说，认为是东北那边有这种萨满教的这种遗迹，就是说二人转呢，有的时候你见过他那个表演呢，真像附了体。我老跟他们说，我有一次看见，就是赵本山参加一个节目，就是说，他说我给你们看一个盲人，我学一个盲人。他背过去，哎，所有的观众都哇，他背过去，哎，你就觉得他像个盲人，所以就是那种感觉就更像是附体了，你知道吗？乌戏本来就是一家呀，你看现在剧组里经常还得请个神拜个神呢，这个是非常正常的。因为这中国古代那个就是演那种戏，有的时候那种官的或者皇上演戏，说前第一天有的时候要开演，有专门有规矩的，要演的一些那种跟神什么相关的戏，说要不然你不做这个事情，就跟现在吃开机饭似的，你不做这个事情，这个戏一定最后让你在戏台上会有问题。有的人演着演着就对啊，就是说，所以我就是说啊，这个有个好像有个最高精神，但是不同人指的不同。比如说你们画家，你们说的大画家，他最高精神是什么？但是有时候我也感觉到，有的时候就是技能通神。你说的对，就是这个神在里面，他把整个自己的灵魂放进去了，